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做这样一道丸子吧，寓意着团团圆圆。首先我们切一点莲藕和胡萝卜，加盐杀出它的水分，再把猪肉用刀剁碎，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胡椒粉、姜葱，用我的右手顺时针搅拌均匀，再把杀好的胡萝卜和莲藕挤干水分放入肉馅中，放一勺生粉，继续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上劲，用我们的左手和右手团成丸子，记住千万不要用手去搓。蒸锅上气，加盖蒸10分钟，去锅啦。这样做的丸子既好吃又好看还好玩，你还不赶紧试试。